你把手拿来，我让你看看什么是鬼手。仔细看。好两个。空网盖上，拿起个蛋糕，扣上一个，盖上一个，拿起蛋说走，两个盖上，过去，这里呢就是3个。如果没看清没关系，我让你猜一遍，仔细看。空网盖上，拿起个蛋糕，扣上一个，盖上一个，拿起蛋说走，这边几个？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那边俩。这边几个？哎，那东边哥俩。这边俩。过来。这边。过来。过去。这边2个。盖上，过来。过来。你把这个盖上。我把这个盖上。对。这个也盖上。这个也盖上。不要盖。哎。这个球怎么办呢？我不拿，你把它攥紧。对，攥紧。哎。好。拿球说进去，打开。哎。大家好，仔细看，我这里呢有个球，还有个杯子，把球呢丢进这个杯子里，摇晃一下把它倒出来。你说球在杯子里还是在我的手里？杯子里。杯子里没有。在手里。这就有了，成了双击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这里有一个鸡蛋，还有一个玻璃瓶子，鸡蛋就在这个位置。3、2、1，瞬间穿越玻璃瓶子，瓶口、瓶身、瓶底都没有任何的问题，喜欢的双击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看一下什么才是真正的鬼手。仔细看，空网盖上，拿起蛋糕，扣上一个，盖上一个，拿起蛋说走，两个盖上，过去，这里呢就是3个。如果没看清没关系，我让你猜一遍。仔细看，空网盖上，拿起个蛋糕，扣上一个，盖上一个，拿起蛋说走，这边几个？这边2个。过去。这边。盖上，过去。这边2个。盖上，过来。喜欢的双击，谢谢大家。看看。大家好，我这里呢有一个鸡蛋，还有一个玻璃杯。好，仔细看。双击66，没毛病。大家好，我这里呢有一个没有问题的盒子，好，完全的都没有问题。好，还有一瓶可乐，把这个瓶可乐呢放进这个盒子当中。还有一个钢板，好，钢板呢从这个位置给它穿越回去。仔细看。可乐瞬间分身，好，把钢板给它取出来，可乐完好无损，喜欢的双击，谢谢大家。我这里呢有一副扑克牌，现在呢我要用意念让它慢慢上手。扑克牌瞬间上升，喜欢的双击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这里那个鸡蛋，仔细看好了。哎，什么东西偷我鸡蛋来了？嘿，把我鸡蛋偷走了。双击666。大家好，我这里呢有一条丝巾，丝巾就在这个位置。3、2、1，瞬间穿越钢管。老铁们，不会这个魔术的，红心点一下，加号点一下，稍后直播间教给大家。双击666。瑶瑶，你干嘛呢？给大家变个魔术。啊，什么魔术？我看一下。来，你看。呀，厉害呀！厉害呀！再来一个。行啊。大家好，我这里呢有3枚硬币，现在呢我要把其中1枚穿越这个桌子，你说要穿哪1枚呢？中间那1枚。中间这1枚，好，仔细看，就在这个位置。3、2、1，瞬间穿越桌子。哇！双击，谢谢大家。太厉害了。呀，你咋弄的这么快呢？一咱没了。